保护母亲河是每一个公民的责任和义务，地处赣江源头所在地的政府和企业保护母亲河的措施是否到位？今天的五河惠婆湖生态江西行系列报道，请看记者深入赣州城区的企业，探访当地的环保举措。即将离开校园，临行前师长们语重心长，充满期待的叮嘱，为天资骄子们加油鼓劲。炎炎夏日，南昌市赣江水域总会聚集不少市民前来戏水消暑，欢快的同时，安全隐患不容忽视。关注百姓生活，新闻与您同行。晚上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新闻夜航，我是周玲。昨天的节目里，我们记者登上了赣江水上环卫队的打捞船，感受了河面清道夫的辛劳与付出。公众呵护母亲河的意识在增强，政府和企业保护母亲河的措施是不是也越来越扎实了呢？今天我们还将深入赣州城区的企业，探访当地的环保举措。赣州市张贡区是电镀生产重镇，但是电镀企业生产的废水一旦排入赣江，就将对水体产生污染。当地政府去年引进了一家环保科技公司，建起了一个全新的电镀环保园区。在园区里，环保公司统一对废水进行净化处理，在经过收集、沉淀、反渗透等十道工序后，电镀废水来了个大变身。在经过净化的废水蓄水池里，记者意外地看到了十多条活蹦乱跳的小鱼。是我们那个电镀污水治理以后的回应水，这种水呢，我们后面还要回到回应给车间。那么那个养鱼的水，是不是这个水质是非常好的？水质的不好，鱼很快就会死掉。接下来，环保公司还会把净化后的废水回送给电镀企业循环使用，这样不但杜绝了废水向赣江的排放，还能帮助电镀企业节省大量的水费。光这一项一年下来就能省水就是5-6万块钱。大多数企业都在为保护赣江做出自己的努力，但在张贡区采访，我们也看到了不那么和谐的一幕。在岸边，我们远距离地拍摄到了一处正在向赣江排放污水的排污口，这是一家需要24小时不间断排放造纸废水的大型造纸企业。在记者的要求下，企业负责人当场装起了一瓶向赣江直接排放的废水。据这位负责人介绍，废水排放是在省环保厅全天候监督下进行的，不可能有问题。废水量2万方左右每天，那么就保那个达标排放嘛。但是这些呈现淡黄色并且带有一股刺鼻气味的废水，真的不会对环境造成任何影响吗？附近居民对此有不同的看法。他这个水排下河下去，直接排下去了，好臭嘞。据环保专家介绍，一些造纸厂排出的废水，即使经过处理后达到了国家环保标准，也不适合直接排入江河湖海，因为相比江河海水，这些达标排放的废水最大的特点就是没有活性，缺乏生物链所自带的修复功能，属于死水。此外，早在2008年修正的江西省环境污染防治条例中就明确规定，禁止在赣江等河流的干流新建、改建、扩建造纸等严重污染水环境的项目。但是据我们了解，从2012年开始，这家造纸企业又上马了两个新项目，产能扩大了近20%。当地环保部门介绍，这家造纸企业是在一家国有老造纸厂的基础上改制而成。他们新上马的改扩建项目其实并没有通过省环保厅的审批。现在来说肯定是不符合上面规定的，肯定不符合就是说老百姓的要求的。如果这个企业现在审批，那肯定真批不了。看来这家造纸企业还是钻了一些空子，新的项目绕过了审批环节。我们希望相关职能部门能更好地负起责任来，没有经过审批的项目就坚决让它停产。为了更好地保护这一江清水，我们必须从每一个细小环节认真抓起。下面继续来关注大学生毕业季的系列报道。要毕业了，即将离开校园，但青春还将被传唱，人生又要开启另一段旅程。望着一张张年轻的脸，师长们依旧要在最后一堂课里再做语重心长的叮嘱。去年是加入海赣120周年，我给你们学长学姐的致辞是：
永远不能忘记的贾母。那时我就想，今后给每一届毕业生的致辞都要以时代为背景。今年是中国抗日战争胜利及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胜利70周年，同学们，你们在胜利之年迎来学业的胜利，所以我今年的致辞是从胜利走向胜利。从铁路对大清龙脉破坏的争议到四川保路运动，从918事变到抗战期间大多发生在铁路沿线的大会战，再到不久前高铁迎来出海第一单，致辞追本溯源，讲述新路强国的历史，让同学们感受到铁路见证了民族的苦难创痛与强国的梦想追求。同学们，你们这代人不仅要为一带一路开疆辟土，不仅要为中国制造奋力创新，不仅要为人大胜仗贡献青春，更要守护好我们民族文化的根和魂。短短24分钟的讲话响起了30多次热烈的掌声，致辞中充分体现出的是一位师长对学子殷切的期盼，这也让即将奔向四面八方的同学们倍感振奋。不管是历史还是现在，肯定都是有成功与失败，但是我希望作为毕业生，我们能够端端正正的去做人，然后面对人生的坎坷，我们可以勇敢的去面对，勇敢的去克服。1、2、3，学子。放暑假了，南城市赣江水域总会聚集不少市民戏水消暑，其中有大人也有小孩，不过在这些所谓的野泳者队伍中，大多数都没有救生措施，让人不免有些担忧。此外，野泳者的一些不文明行为更让人不堪入目。小朋友注意哈，会不会游泳你要注意哈，这个救生圈千万要抓住。正在对未成年人野泳进行劝阻的是来自民间公益组织南城市应急救援协会的潘小春。为了减少暑期赣江溺水事件发生，从2013年开始，每年7月到9月，这个公益组织的志愿者每天下午都会在事故高发水域岸边义务值守。截止到目前为止，我们总共劝阻了1600余名未成年人下水游泳，其中我们还救援了3个溺水者，以及3名这个未成年的儿童。还有呢，就是我们救过40个人的这个体能透支者。炎炎夏日，赣江水域吸引众多市民前来游泳消暑，最多时达到近1000人。不过，野泳者大多数没有采取任何救生措施，而且未成年人也不少。一个是水下的地势啊，它是不平坦的，不像游泳池能看到底，底下地势不平坦以后导致会有乱流，有不还甚至还有漩涡。那么这个会给我们的野泳造成一定的危险。第二个呢，就是自身的这个体能下降了，那么引起的抽筋，还有到后面就体能不支以后沉下去的。采访中，记者注意到这一带水域岸边并没有醒目的禁游标志和用于紧急救援的固定救生设施。潘小春表示，志愿救援的力量有限，更多的希望市民能够选择到正规的游泳场馆游泳。除了不安全隐患，野泳中一些市民还有不文明行为。近日，网络上一组赣江裸泳的照片引发广泛热议。不雅观，小孩子看的话，那个会虚坏嘛。对此，法律界人士表示，目前我国法律对裸泳行为并没有明令禁止，但如果市民在公共场所裸露，有悖于公序良俗，涉嫌违反治安管理处罚条例，警方有权对其进行制止和处理。而对于野泳发生意外时，也很难向水库或者河流的管理单位主张民事赔偿责任，事故责任只能自己承担。在九江修水有这样一对患难夫妻，他们没有自己的房子，连医药费也靠亲友救济，两口子日子过得清贫，但不离不弃。山边的这栋小楼是钱新福夫妻目前的住处，屋中简陋的一张床铺、几幅碗筷就是夫妻俩生活的写照。这个房子是李姓的那个哥哥的，但是哥哥的房子呢，我一拿到住下来。已经结婚12年的钱新福和张小英，因为家庭条件差，一直寄宿在哥哥家中。钱新福说，他本想等自己挣了钱也做一套新房。可没曾想，婚后不久，妻子张小英查出患有乳腺病，之后身体每况愈下，直到生活完全不能自理。
从那时起，张小英的吃喝拉撒就全部由钱兴福来打理。晚上我都是要倒挂包，人呢也要或者是养来的，其他等工匠。照料妻子占据了钱兴福大量的时间，但庄稼地里的活他一点没落下。如今他一个人种了三亩水田，五亩红薯，前些年还养了些生猪。我认爱的四十九，这下子就别家去了，在家里困在床上不能动了，所以我为了养活照顾他的。如今张小英每月的医疗费在1000元左右，光靠种地养猪换来的那点钱远远不够，好在有低保金和亲友的救济。尽管过着入不敷出的生活，钱兴福从来没有抱怨过。这个环境生活也是比我高，我是俺是第二，俺是我俩高，是不是？有让我当我吧。更多新闻资讯，一起来看一组夜航速递。据省气象台最新资料分析，明天赣北赣中仍有较明显降水，局部地区有暴雨。7号到10号，我省以多云天气为主，部分地区有阵雨。南昌的天气伴随着降雨过程将持续保持凉爽。炎炎夏日，在鄱阳湖都昌鸡山湖水域，千亩荷花竞相开放，蔚为壮观。漫步期间，微风吹过，千亩荷叶碧波荡漾，空气清新，心旷神怡，仿佛置身于绿色的海洋。本月17号，新干线剪纸传承人彭许平将带着他的剪纸作品前往意大利米兰，参加第42届世界博览会，向世界展示新干剪纸的风采。昨晚，上交所和深交所共披露了28家公司的暂缓新股发行公告，已经参与申购的资金将在下周一陆续退款，这是证监会史上第9次暂停 IPO。近日，教育部出台严查中小学有偿补课的规定，包括严禁中小学校组织要求学生参加有偿补课等6条红线，并公布举报电话和举报邮箱。7月4号下午4点，一则好消息从德国波恩世界遗产大会现场传来，以湖南老司城遗址、湖北唐雅土司城遗址、贵州播州海龙屯遗址共同组成的中国土司遗址项目获得在场评委的一致认可，作为文化遗产成功入围世界遗产名录，这是我国获得的第48项世界遗产。来看国际方面的消息，近日欧洲多地出现高温，在乌克兰首都基辅，一场大规模的水仗将人们彻底从酷热中解放出来，一起去看一看。这里是乌克兰首都基辅的第聂伯河河畔，数百名年轻人随着一声令下立刻加入到水战大军的行列，水桶、水瓶、水枪齐上阵，尖叫与欢笑声立刻占据了整个河岸，还有不少不明真相的围观群众被生拉硬拽到水里。对了，如果这时候你想掏出手机来个自拍，那可真的要多加小心了。据了解，这项活动由乌克兰一个青年社团举办，目的是让年轻人离开电脑，走出家门，享受阳光与水花的乐趣。由于当前考验欧洲大范围地区的热浪不会立即缓解，组织者希望这样的活动每2周就能举办一次，让更多年轻人加入进来。节目的最后，一起来看天气情况。感谢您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获取更多新闻资讯，您还可以关注江西网络广播电视台的官方微博和微信公众平台。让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